洗的感到神经错乱，已经变成坏人了。可是你要把洗的东西装进来吃掉，我们得想个办法才行。有了，改邪归正药丸，只要让国王吃下，他就变善良了。国王，我竟然比300年的苹果树，为了能让你长生不老，百毒不侵，熬出飞熊，可以献给你。哇，真是宝贝啊！改邪归正药丸放进醋里了，只要你喝下去，你。你个兔崽子，老东西也不留给我，害死你了！儿子不敢不敢。让我来，变色药丸。小心，帖子上有毒。什么？帖子本来是棕色，现在变成了深棕，就是被人下毒了。你中了剧毒，如果不赶紧喝下苹果醋，10分钟就会没命。变得更残暴，将这3个人抓起来，吃掉。这比从森林圈里捡的红宝石骗我们，我们可是在这里。我说，就算打死我，我也不会告诉你们。好，那我就惩戒你，暴力。宝石在火炉第二层的抽屉里面，看锁密码是88。维基利。剪剪冰梅全射门开启。哎呀，你别逼我，别逼我，为啥来求你？我是真的不知道宝石在哪里吗？哼，你不说也没关系，因为我已经知道红宝石在哪了。回顾一下橡皮虫首领说的话，他说红宝石藏在非常隐秘的密室里，而且有重兵把守，所以我们一直以为红宝石就是在这间大密室里面。但是这么重要的红宝石只有2个兵把守吗？还是2个跟我们打架打不赢往外跑的逃兵？他们逃了就不怕我们找到红宝石吗？不，不是他们不怕，而是因为红宝石根本就不在这里面，真相只有一个，红宝石就藏在门外最上面，在这密室两个大字的牌匾后面。哎，你说的没错，这间大密室里面什么都没有。真的，红宝石真的在这里啊。我把拥有穿越功能的红宝石藏在地下非常隐秘的密室里，这个位置很难找，还有重兵把守，根本不可能被偷走。这就是他说的隐秘的红宝石，就在那里，没有办法了。我这个石头才是破例，如果再过去的话肯定会去查看，然后我们去找红宝石偷走。刚刚是不是你打我？你神经病啊！就是你，上次首领给我发奖金没给你发，你一定是怀恨在心。上当了吧？你笑什么？你竟没发现我们闪了一个人吗？未经允许，拿别人东西是不对的。别跳！